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后闻名曰，母仪天下，笃信弘誓，振兴神通。愿公主年幼，无人照顾，特封其庶妹温堂为皇贵妃，入宫替嫁，如玉公主，以为皇后在天之灵。皇贵妃，还不快接旨？本公主才不要这个身份卑微的后娘，一个替身永远都不可能带我娘亲。嫡姐死了，庶妹替嫁，连人家孩子都继承了，温堂这下飞上枝头当凤凰啊！说到底也不算正儿八经的续弦，这皇后之位就是给死人站着，也轮不着她这个活人。都说我踩了狗屎运，谁问过我愿不愿意？我就乐意当着暴君的皇贵妃。臣女可以入宫，但陛下不可3宫6院，只可为臣女一人，此生不换。闭嘴！敢跟陛下提条件，真是找死！好，朕答应。山无人海风会不会相拥？那一日，世人吃我不知好歹，却不知我有个秘密。我来自现代，在这3妻4妾的时代，依然保留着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奢望。如果有选择，宁可不做任人摆布的世家女，而是做那一鱼水乡里最自由的妃女。心动，震耳欲聋，之后谁能救余生？我叫温堂，来自现代，虽是向往自由，然而嫡姐死后，我继承了她的暴君与女儿，成了世人眼中风光无限的皇贵妃。大婚当日，漫天飞雪，我被暴君甩在身后，只因小公主失踪，满朝文武喜翻了天。甜甜是朕与王妻的掌上明珠，她若有差池，封土陪葬，这婚礼无办也罢。小公主，小公主，你在哪儿啊？这暴君才登基3年，就脚踩尸山血海了。说找不着小公主，咱狗头可不绑。既来之则安之。本公主今继一位嫡姐替嫁，成了皇贵妃。那么小公主走丢了，本宫就得尽力去寻。到底不过是个刚失了娘亲的奶娃娃，日久见人心，这爱娃呀，得慢慢来，不能急。小公主，终于找到你了。走开！不要你管，我就是故意的，我才不要你与父王在新婚宴上琴瑟和鸣。什么皇贵妃，就是得给我当后娘的替身料子。小桃，温堂，干！一个是白月光的亲生女儿，一个是白月光的庶出妹妹，暴君肯定是先选踹了我呀！但是我才不会给他选择的机会。我陪你翻越世间西北，这一世我会是谁？看你奔向他明艳明媚，我心花上还好我会游泳，什么虐文2选1可虐不着我。爱恨中喜悦，至少生生年月中相随。我叫温堂，在嫡姐死后，我不过28年华就做了这千娇百媚的皇贵妃，还当了她孩子的后娘。然而新婚夜上，却在冰河上面临经典2选1。我唰的反手一个帅气营救小公主，直接将虐文这条路给堵住了。随后几天，小公主因为着凉而高烧不退，我则衣不解带的守在床前，又当爹又当娘的哄她吃药，任谁见了都得夸我一句贤妻良母，连那暴君对我向来冷若冰霜的神色也柔和不少。甜甜，这次你实在太任性了，你怎能在朕与皇贵妃的新婚夜上胡闹呢？朕必须罚你打3下手心。父王，你以前都不会罚我，只是有了后娘就有了后爹。温堂，甜甜终究是朕捧在掌心的公主，这回她虽有错，扰了我们的新婚宴，但你就当是陪小孩玩过家家吧。私底下你就是甜甜第2个娘亲，谁也改不了，懂？纵然这一生枷锁困小桃，我，求我此生不及。原来暴君看似惩戒，实则轻拿轻放。不过也对，终究只是个外人。天底下就没有我不热的心，就算是颗石头，只要持之以恒，我相信我也能暖起来，将这暴君调教，让这奶娃娃真心实意的喊我一声娘。不去的轮廓。往后的3年里，我这位皇贵妃孜孜不倦地学着当好小公主的后娘，时常给她送去春风般的温暖。小公主，这是母妃给你织的头帽，你可喜欢？母妃对我真好，等我长大了，肯定会好好报答母妃。
快宝等着，母妃再去给你做糖糕吃。我心甚慰，却不知这漏风的小棉袄，反手就将虎头帽扔到火盆里。床的累死了，要不是父王非要我与他打好关系，当年他的新婚夜上，我本就是故意摔下冰河，好让他见识下自己在父王心中多么被入尘埃。谁知他这么反头路。算了，总有机会玩死的。至于暴君，这便宜夫君嘛。唐儿，你还小，朕不碰你。但你想要什么，朕都可以给你。暴君每晚都会找借口宿在御书房，连我一根手指头都不碰。究竟是给白月光守身如玉，还是身患隐疾？不过我才不关心，反正老公不回家，3宫6院也被遣散，无痛养娃，还能抱着金元宝睡觉。哇，咔咔，当条咸鱼摆烂这么一辈子也挺好的。唯一不好的是，这暴君忒多仇家，天下又知他对我娇宠万千，以至于我也成了众矢之的。刀啊剑啊，那是挡都挡不完，这不活活的就被刺客给劫走了。只是这回有些不同。嫡姐，这暴君真是城府极深，我们都被他骗了。他的心奸宠分明藏在冷宫，而不是这个明面上的皇贵妃。原来暴君的白月光并没有死，而是藏在冷宫里养尊处优，只为躲避暴君众多仇敌。而我这所谓的皇贵妃，既是白月光的替身，亦是挡箭牌，替他站在风口浪尖之上，提心吊胆，受尽苦楚。哼，萧楚哥，是你答应了要许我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你骗了我。暴君，你残暴不仁，却心怀挚爱。既然手心手背都是肉，这2个女人谁才是你的小心肝？选吧。母妃就是甜甜第2个娘亲，待我及笄就给母妃养老尽孝，让你膝下承欢。母妃，这3年来已虽视我为己出，但也完全比不上我娘亲一根头发。记住，无论什么时候，朕都会为唐儿做主。朕也是唐儿的夫君，做不成两情相悦，亦可相敬如宾。文堂，即使朕利用了你，但朕也让你享受了3年荣华富贵。庶妹换嫡姐，合情合理。我选她。看见了吗，皇贵妃，你就是个笑话。不过你们2个都活不了，我要让暴君尝尝痛失所爱的滋味。原来这3年只是一场充斥着谎言的梦，我倾尽所有，若是换不来一句真心，若有来生，我愿做那自由的飞鸟，再不为人间的恩怨停留。什么皇贵妃，什么后娘，我统统不要。这是炮灰女配第1次经历2选1剧情，接下来她还会面临无数次被舍弃的剧情。成为女主与男主伟大爱情的垫脚石，是温堂的荣幸。谁叫炮灰女配只配 B1？坠落城墙后，我竟在冥冥之中听到奇怪的弹幕音，得知了这个世界残忍的真相。原来这个世界是一本虐文，而我不过是其中渺小的炮灰女配，嫡姐温明月才是高高在上的女主。按照剧情，我会经历无数次2选1，一次又一次被抛弃，随后绝望黑化，与温明月作对，最终被视如己出的小公主，被信任依赖的暴君扔去乱葬岗活埋，他们则阖家团圆，欢天喜地。不，我才不信什么炮灰女配只配 BE 的命。既然我已经提前知道结局，只要我不走剧情，不再掺和男女主的虐恋情深，躲得有多远有多远，那么这炮灰就轮不到我了。陛下，娘娘昏迷了整整1个月，脉搏微弱，怕是要准备后事啊。这就诈尸了，皇贵妃的命硬得离谱啊！文堂，平安就好。城墙2选1之事，是朕对不住你。逆贼如今尽数伏诛，从今往后，你嫡姐无需再藏在冷宫，亦能光明正大的做回皇后。至于你是谁？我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我心里盘算过无数个法子，最终还是觉得干脆失忆，直接成全这对狗男女，拜拜了年累。看来妹妹是失忆了，那这3年就当是一场梦，不作数了。只是唐儿如今也过了嫁人的黄金年龄，做姐姐的自然要给她谋个好去处。陛下，不如就让唐儿与太上皇冥婚，去寒山寺当个太妃享清福。
看红茶心只一瞥，情字却缠绕成结，相思蔓延过岁月，你是我心上学。我温堂在外当了3年风光无限的皇贵妃，在内当了3年尽心尽力的贤妻良母。坠落城墙后一觉觉醒，得知自己是个结局凄惨的炮灰女配后，不索性摆烂，直接装失忆。然而嫡姐竟想送我与太上皇冥婚，将我撵去郊外的寒山寺，让我这辈子都当个寡妇。哼，最毒妇人心呢。但这正合我意，离他们越远，就越不用走剧情。公主姐姐与姐夫生当同亲，死当同棺，让这世人好好瞧瞧你们的情比金坚。瞧，说来好笑，王贵妃一朝成了太妃，从凤凰宫搬到寒山寺，真是造化弄人啊！这太上皇与当今陛下乃是堂兄弟的关系，太上皇暴毙不过月余，陛下就想给他谋个明妃了呀。我的命好苦，怎么偏偏嫁给死人？嫁给死人好过嫁给狗男人。这边关还挺永葆青春的。太上皇，有怪莫怪啊，他们将我送给你，你就算讨厌我，化作厉鬼也该冤有头债有主，别找我啊！大不了若干年后，我给你捎封和离书，让你泉下有知。这熏香好奇怪啊，好热。该死，谁往熏香里掺了春风药？太上皇，热湿了，我看着看眼笑话是我的幻觉。语言缭绕变幻，写词正常未完，空留一声完。干，王夫诈尸了呀！本以为与暴毙而亡的太上皇冥婚，此生就能当个摆烂悠闲的俏寡妇，谁料新婚夜上，太上皇的棺材板压不住了，我与他还身中奇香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。我忍不住了，好难受！管你是活人还是厉鬼，成了亲就是我的男人。放肆！不知礼数的胡崽儿，你别碰过！不放！难道你也跟那个暴君一样无情无义？天底下的男人都这么不怜香惜玉？可你都是我的夫君了，就不能疼疼我吗？夫君，这送来的胡崽儿怎就这样会撒娇，真够磨人的。可他碰了姑为何没有起红疹，也没有作呕？难道姑的诅咒因他好转？罢了，姑自诩无情冷心，此生不娶，偏生招惹上红尘劫，混了春风香，今日破解，来日姑许你此生无忧，平安喜乐。这一夜，恍惚间听到的承诺萦绕耳畔，满殿喜烛燃烧，皆抵不过此刻鲜活燎原。可醒来时，我身旁空无一人，冰棺不翼而飞，唯有腰间的苏麻印证着昨晚不是梦。娘娘，太上皇已经下葬了，按祖制，您需在这皇寺里守灵3年。下葬了？那昨晚生龙活虎的人是谁？下葬了？那昨晚生龙活虎的人是谁？完了，死无对证，看来这是一个惊天动地的秘密。不行了，好奇心害死猫，我可不想踩出虎口又入狼穴。往后3个月里，许是因为山高皇帝远，管不着我这远在天边的太妃，倒也无人来刁难我，甚至每日送来的饭菜都那样香甜可口，外加太上皇的陵墓幽僻孤寂，堪比冷宫，我乐得清闲自在。闲暇时种田养鸡，将这日子也过得有滋有味起来。身处逆境不可怕，重要的是要有向阳而生的勇气。但某一日，我却发现自己的腰身渐渐圆润，还对着山珍海味都食欲不振，只想尝尝酸掉渣的性子，便向寺里的方丈请脉。然而他却冷哼一声，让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我该不会怀崽儿了？姑娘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这是你的汤药，快些服用，你肚子里的孩子。这是婢子汤？不，我不要喝，只能是我决定孩子的去留，方丈也无权干涉。放心，这是养神汤，对母子都好。从今往后会对外宣称娘娘患了肺痨，重病在身，无人敢靠近此地，娘娘就可以安心养胎了。就算将孩子生下来，也断不会招惹祸患。为什么帮我？不是老衲帮你，而是娘娘身后的那座靠山在护着你。心看你迢迢，长夜两夕照，
孤名萧玄义，是当今太上皇，一生韬功伟绩，权倾朝野，却身患诅咒，一碰女子就浑身起疹。因为无法传宗接代，孤就将皇位禅让给堂弟萧楚歌。不曾想，后来孤捡到一本书，觉醒了意识。原来孤是这本谬文的反派。按照既定的剧情，3年后，孤会因为天命诅咒而癫狂，屠戮世人，最终被萧楚歌一剑穿心。可凭什么天道要孤死，孤偏要撕碎这天命？看看是这诅咒狠，还是孤的命硬？为了挣脱剧情束缚，孤设计假死，隐于寒山寺，却不曾想那造就假死的熏香里附掺了春风药，阴差阳错的与冥婚的小妃子一夜春风。可孤破了解，却安然无恙，婚堂竟是孤的变数。回禀太上皇，太妃娘娘今日吃了八宝粥，种了野菜，宰了公鸡。继续保护好她，不得暴露。刁难她的下人，剜了她的眼，剁了她的手，碾碎了喂狗。小宝乖，别折腾娘亲了。怎么回事？为何他运毒，孤也跟着做好？还有，谁在替孤的肚子？难不成这是后遗症？孤开始跟温堂共感，男人生孩子，闻所未闻。一场冥婚让我阴差阳错怀上了那个男人的孩子，更没想到处境尴尬的我能够在这座堪比冷宫的陵墓里安心养胎，甚至还拜了方丈为师，同他学医，时不时种地养鸡，时不时抓药煎汤，日子清闲又自在。期间我还碰见了一个戴着面具的男人，听说他是寒山寺的香客，名唤阿玄，因为身患怪疾，索性在此处隐居，向方丈求医问诊。我与他常碰面，这一回生二回熟，久而久之也熟络了。他虽沉默寡言，但对我却有求必应，就比如他心甘情愿地做了我的药人。玄公子，你怎么流鼻血了？哎呦，对不起啊，我扎错穴位了。无妨，死不了，多试几遍。你真是个好男人呢，只可惜他身体不好，总是一会儿腰酸一会儿反胃，看起来比我还娇弱，兴许是吃错药了。好痛，痛死我了！谁叫的比我还撕心裂肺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也在生孩子呢。世事有口难言，孤恐怕是天底下第一个陪着媳妇生崽的男人。天道，你玩我呢？生了，是一个小公子。哎，2个，3个，不对，还有第4个。生一个够了，怎么还没完没了了？谁能想到，在战场上海刀子都没喊过疼的太上皇，如今因为生孩子叫得哭天抢地。这4个宝宝是我唯一与这陌生时代的羁绊，亦是我半生冷寂而来之不易的慰藉。从今往后，我要给他们好多好多温暖。方丈是我的恩师，还请方丈给4个宝宝赐名。赐名啊？想到了，老衲便给他们取4个乳名吧：大痛、二麻、三懵四绝。痛麻猛绝怎么听着像生产时的受刑实录啊？不过方丈所言，字字泣血，字字珠玑。没想到，还以为要孤独终老的太上皇，居然有了4个小崽子，真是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呐！太上皇给孩子们取的乳名，怕是另有深意吧？痛彻前尘应忘我，麻衣素稿葬君魂。懵懂至此承天命，却得违心破乾坤。唯有此名，才能镇住命格，躲避天道，让他们不像孤那样受尽诅咒折磨。太上皇有大魄力，地星将起，天下要变了。3年后，我学成出师，以姓埋名，凭借着妙手回春的艺术，名动天下，无人记起。寒山寺中还有位费劳太妃，只知神医回眸，千金难求，人人尊称我一声素问医仙。我温堂学成以后，人人称我一声素问医仙，无人记起寒山寺中还有位费劳太妃，只知神医回眸，千金难求。诸位，重病可治，黑心难救，大痛拿功德簿来。顾将军压迫百姓，朕经翻倍；以上书贪污正义，朕经翻3倍。
王延烧，私贩人口，朕金翻100倍。朕金充当赎罪银，给你们积德。我苏文一仙向来有个规矩，先赎罪再治病，钱不够那就见阎罗喽。哇，三梦今晚要抱着金元宝睡觉。娘，下回咱们去京城的宫门口摆摊吧。嘿嘿，如今民不聊生，暴君的心肝最黑，他肯定要得绝症，到时候我们也能大赚一笔。皇上驾到！苏文一仙，吴家小女9岁，却常年发烧，不知缘由。你若治好甜甜，许你黄金10000两；治不好，你便陪葬。真是冤家路窄，大白眼狼竟然带着小白眼狼来寒山寺，多年未见，还是娘狼心狗肺。这病我能治，但枕巾得换，我要他娘亲1碗心头血。唉，这是哪家的小娘子，这么彪悍，谁欺负得了她？放肆！本宫凤体岂能有损？陛下，这毒妇分明想害本宫。哦，小公主病入膏肓，需要亲娘心头血入药，可亲娘却见死不救。唉，看来母女并不情深。父王，樱桃好冷，好难受。救你要紧，还不快弯！好痛！苏文一仙，甜甜的病是什么缘故？她6岁前还好好的，这6岁之后却体弱多病。这得问小公主了，她的病是有人故意为之，不知是谁这么心狠手辣，如今却已酿成绝症，无力回天。什么？快帮你说啊！父王给你撑腰，是谁要害你？我说不定是当年在温堂的折磨下留了后遗症，待会儿本宫就去扒了他的皮。不是母妃，我想母妃了。母妃对我可好了，说不会打我骂我，也不会管我只是个女娃娃。母后想要生2胎，为了见父王，总是给我吃好多苦药，还让我泡在冰水桶里，天天好冷，好难受。原来小公主是成了皇后争宠的工具啊！闭嘴，陛下千万别信，小孩子不懂事。哼，至于这神医，简直是妖言惑众，戴着个面纱装神弄鬼，看本宫撕开你的真面目！唐儿，你不是身患肺痨，赐给太上皇守灵吗？难不成痊愈了？3年未见，你还好吗？朕想过接你回京，只是都被你姐姐拦了下来。你没事儿，真是太好了。是的，我一不小心治好了自己的绝症。没想到当年那个正直豆蔻的小丫头长开了，成了独当一面的小医仙。这暴君吃错哪门子药，怎么忽然满脸生气了？酸得我鸡皮疙瘩掉一地。母妃，是你，甜甜好想你啊！我要你这个护娘，不要亲娘。温堂，你明面上是身患肺痨的太妃，背地里却干起招摇撞骗的勾当，这是欺君之罪啊！陛下，还不快治他的罪，将本宫这不省心的庶妹生去乱葬岗埋了！唐儿，朕不怪你，你是不是恢复了记忆，想起了当年那场城墙2选1，这才伤心失意的隐姓埋名，过上了新的生活。对不起，唐儿，你可愿随朕回宫，继续当回那千娇万宠的皇贵妃？什么？本宫不同意！走开！干！怎么3年不见，当年弃我如敝履的人全都围了上来？难道说一场冥婚改变了既定的命运？这剧情走向也就像脱缰的野马落套了啊！我还是怕和你配呢。陛下，我不愿意，皇贵妃之位我不稀罕，你的喜欢我更不要。相思蔓延过岁月，你是我心上缺。陛下，我不愿意，皇贵妃之位我不稀罕，你的喜欢我更不要。母妃，你不要甜甜了吗？甜甜错了，你才是对我最好的人。小唐儿，你定是在闹脾气，埋怨朕3年对你不闻不问，将你扔在寒山寺给太上皇守灵。这些事朕会在寺中住下，等你回心转意，也等你找医治甜甜的良方。大痛、二麻、三蒙四雀，看干爹带什么好吃的了。干爹，你来了！不知哪来的男人，拽的2、5、8万，带着个小姑娘，拉着娘亲叽里呱啦，莫名其妙。还有个疯女人想扯娘亲头花，我们躲在暗处，气得牙痒痒。干爹，快帮娘亲出气，将他们套麻袋，打得他们落花流水。好，干爹迟早让他们有来无回。这3年间，我与玄公子成了无话不谈的知己，他不仅为我尝遍百草，还含辛
辛如苦的帮我带娃，将4个孩子视如己出，妥妥的奶爸。我索性让孩子们认他做干爹。那会儿他脸色一黑，但还是勉为其难的答应了。娘亲，你还是离干爹远点，我觉得他觊觎你。毕竟他私底下叫我们喊他亲爹，不要喊干爹，臭不要脸。你都说过，我们亲爹坟头草都冒3丈高了，他只是骗3岁小孩呢。我与伴侣你手却着。嘘，三猛别胡说，玄公子是正人君子，怎会对我一个离异带4娃的人感兴趣啊？我偷偷生了4个娃，如今仇家杀来，这终究保不住活。不如干脆说是我的骨肉，名正言顺的上户口，随我姓，姓萧。玄公子真是个好人啊，还要喜当爹，就是萧哪个萧？自然是天子脚下所过之处的江山都姓萧。玄公子该不会是皇亲国戚吧？想不到他居然有这么厉害的马甲，真是深藏不露。乖宝们，你们的干爹来头不小啊！不过他不说，我便也不问，不问秘密的人才苟得久。嘿嘿。娘亲貌美如花，群狼环伺啊！小楚哥，你我是结发夫妻，整整9年了。当年我做着太子妃与你风雨同舟，就当着本宫的面与那个贱人眉来眼去，真想假戏真做，破镜重圆不成？哼！当年你冒充朕的白月光，竟残害朕唯一的女儿，这没拧断你脖子，还不够仁慈？当年的事情，你都知道了。从前，朕还是太子时，宫中权贵都流行让子女到清辉书院修身养性的风气，可偏说有个姑娘不肯循规蹈矩，每每翻墙，只为馋嘴买一包甜糕，那样子可爱又多娇。小姐，多少闺女来这书院是为了培养端庄贤淑的性子，好事后做太子妃，你怎能成日摸鱼？秋月，子非鱼焉知鱼之乐？我才不愿做那在深宫中争风吃醋的莺莺燕燕。迷失了自我，我只能是夫君唯一的妻，不能只是他后院里的一朵花。后来，我时不时能听见他吟诵千古诗篇，又常常离经叛道，点评世俗。这样冰清玉洁的佳人，是我藏在心底的一道月光。我知一墙之隔的人是温氏女碎灯门。朕想，那人的确是我。我与明月婚后，我登基为帝。我以为明月长了凤印，所以才拘了灵动的性子，不曾想后来，我感念温桃3年陪伴，途经旧宫，见他旧物，意外发现熟悉的诗篇字迹，这些原来都是桃儿写的。和明月竟敢欺朕！桃儿才是朕所念之人。我们那些好，当年妾身爱慕陛下，这才糊涂顶替了庶妹，但妾身终究是甜甜的娘亲。正念在你是甜甜的生身母亲，朕才会将错就错。如今桃儿肺痨痊愈，若再阻朕与桃儿相认，休怪朕不念旧情。嬷嬷，你是说本宫派过去刁难他的人，残的残，死的死，坟头草都有几丈高了？是，这3年老奴一直奉皇后之命行事，奈何这小蹄子实在猖狂，接近他的人都下场凄惨。他的居所原本家徒四壁，堪比冷宫，如今却成了个清静安逸的风水宝地。还有送的馊饭馊菜也都成了山珍海味。定是萧楚歌暗中保护他，你越护着他，本宫越要他生不如死。温明月，你来做什么？我这儿不欢迎你。哼，太妃骄奢淫逸，毁了为太上皇守灵的规矩，本宫就赐你鞭刑50。哼，太妃骄奢淫逸，毁了为太上皇守灵的规矩，本宫就赐你50鞭刑。
我娘亲，父母养死一个坏人。乖崽们，你们怎么出来了？快躲起来！娘亲，温堂，你苟活3年，倒是学会了用野种当护身符了。这4个孩子是你跟谁的野种？快去通知太上皇，找死的送上门来了。陛下与本宫说过，他从来没有碰过你，而太上皇又早就死了，所以一定是秽乱后宫，怀了野种。既然你们母子情深，本宫更想看出好戏，拿下他们。这4个孩子，本宫只许活1个给你送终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你要谁生谁死。就算我真的原谅剧情，后辈们配的命运轨迹怎么还是这样狗血凄惨？是的，有炮灰的喜怒哀乐，有谁会在乎这么久，还是不肯放过？长梦难写着的思念，缘起缘落终成可惜。选不出来，那不如让你做娘亲的带孩子死。哎，好妹妹，要怪就怪嫡庶有别。我是明月，你是尘埃，所以自小我就能抢你的东西，而你始终低我一头。如今在本宫面前自戕，本宫就放他们生路。温明月，我好歹是太上皇的明妃，连滥用私刑，就不怕犯了老祖宗的忌讳？明妃又如何？找靠山也得找个活人啊！太上皇都下葬了，有本事你让太上皇诈尸来治本宫的罪，还是说你这野种的爹是什么大人物啊？孤当他们的靠山，够不够格？风上未远去，踏破山河是跌浪。谁敢动他们，就是与孤为敌。你是太上皇萧玄义，你没死。什么？谁能想到我死去多年的老公诈尸还魂了，而他居然就是给我孩子当奶爸的老熟人。太上皇，太妃跟别的男子苟合，藏在这寒山寺，生了4个野种，臣妾这是帮你惩治他呀。我们不是野种，我们有性血萧。我们不是野种，我们有性血萧。血萧，难道我明白了？原来暗中保护他的人不是萧楚歌，而是你，太上皇萧玄义。可你为何要假死？本想避世不出，谁知狼子野心之人太多，孤自然是要一一诛杀，还天下海晏和兴。这双手碰了孤的妻儿，那便处以绞刑。再然后嘛，这头脑不灵光，还眼盲心瞎，那就砍头剜眼吧。疯子一旦触及他的逆鳞，竟比所有暴君之命的萧楚歌还要偏执疯狂。朕的人自然是朕来处理。太上皇别来无恙。哦，萧楚歌，按照这明面上的辈分，你可是孤的便宜儿子。哎，叫声父王听听。太上皇，今日朕不与你斗嘴，将明月放。你是要孤给你个面子？哼，非无德，君之过。孤非但不给，还要连你们一块打。别打脸！眼下孤不取你们性命，但从今日起，孤要封温家女温堂为太后。我太后？3天后，我重返京城，身份境遇却截然不同。没想到，我孩子干爹就是我那死去多年的亡夫，也就是那晚棺材板没压住的太上皇。更没想到，他会力排众议，将我封为太后。就连当今陛下，我的前夫哥见了我都得毕恭毕敬的按辈分尊称一声母后。哥哥，真是一人得道鸡犬升天呐！这还是跑回了。堂哥，你假死复生，回到朝堂之上，与朕争锋可以，但朕若赢了，朕不仅要江山，还要温堂。你没资格跟孤谈条件。孤可听说你连西北旱灾与江南水灾的折子都弄完，既然这江山你抓不稳，为兄亲自来取。至于堂儿，他是孤的人，就回不到你身边。他若讨厌孤，孤自会尊重他，放他离开，但他一定不会选择回到你的身边。
妾身给太后娘娘请安，请太后娘娘喝茶。难为你有心，天天来给哀家请安，哀家实在感动。不如改成早中晚都来跪拜一下吧。你昏堂，你别得意！如今朝堂风波诡谲，民间时疫兴起，陛下是天命所归，一定有办法镇压。届时就算太上皇潜心朝野，也拧不过人心所向，成王败寇。你的靠山倒了，你也不会有好下场。这不还没倒呢吗？继续跪着，跪到天黑吧。他已走入这战场。民间的确如温明月所言，瘟疫席卷京都，街道尸横遍野，药铺闭门，民不聊生。谁来救救我们？让这朝堂之上的权贵睁开眼看看这水深火热的人间吧！陛下跟太上皇不是正斗得你死我活吗？我才不管谁当皇帝，谁还天下和亲海晏，谁就是吴王。太上皇，我有法子助你收拢民心，你可信我？信，小菩萨想做什么，尽管去做，有姑为你兜底，你的话便是圣旨。传令下去，开避疫房，按哀家画的图纸分隔病患，轻症者去东厢，重症者去西厢，死者焚化深埋，有救者根据上面的药方煎服7日。1个月后，时疫得以控制。我苦心钻研医术，或许为的就是这一刻。炮灰女配也能摆脱书中命运，发光发热的做自己，走出后宅深院，拯救这苦海众生。然而，执子之手，弹子无益。我自无悔，为何突然心悸，浑身无力？不好，是桃儿出事了！我跨越山水奔向你，找到你，抱紧你的心。太上皇，您不能去见太后啊！太后中屡定人为伍，如今婚结，定是染上了疫病，太医皆束手无策。您贵为龙体，无益有损呢。让开！如果连心爱之人都护不住，姑逆天改命还有什么意思？老爷要收人入地府，就收姑的命。堂儿，你不能有事。好不容易，姑所憧憬的一切，近在咫尺。若没了你，人间对姑而言还是这样冷冰冰，姑又要做回那个孤家寡人了。你我共感，生死一体。也若早逝，姑也绝不独活。这世间是有神佛的，对吗？姑可以放弃这一切，姑什么也不争了，只为换你平安无虞。我来自现代，见惯这古代的三妻四妾，也就甚少期盼这世间会有真心恋慕。哪怕曾与萧玄义在寒山寺朝夕相处，也始终谨记本分，不敢动心。直到此刻，向来运筹帷幄的帝王慌了神，红了眼，向神佛许愿，一滴滚烫的泪悄然落入我的心间，宛若春水融冰雪。先别哭，我还没死，还有一口气。我治得了别人，一定也能一成自己。光芒，清风光，夜烛光，无人欣赏。1个月后，时疫得以控制，民间愈发盛传我是下凡的小医仙，与我风雨同舟的太上皇则是明君，由此民心所向。而小楚歌则被冠以君王昏聩之名，大权落保，地位不保，怒而拥兵自重，与萧玄义开战。最终这场战火以萧楚歌满盘皆输，被万箭穿心而亡告终。这世间凉薄之人比比皆是，死在我眼前的男人便是其中一个，而站在我身旁的却是唯一一个将我视若珍宝的人，真心最为可贵。我诅咒你们，不得！姐姐，其实从前你顶替我做太子妃，是我故意为之，因为我不愿入那深宫，成为你这般心胸狭窄、争风吃醋的女子。你还不知道吧？甜甜已经病死了。
拜你所赐，是你泯灭了为人母的良心。这杯酒全当你来喝了我的喜酒，也是我送你上路的送行酒。所有恩怨尘埃落定后，男主与女主的死亡也预示着我终于摆脱了炮灰女配 BBE 的命运。如今的世界对我而言才是真实的，眼前人亦是心上人，我为后，他为帝，此生共白首。我属于你的注定，不属于我的命运。书接上回，要说这当朝帝后啊，帝为妻空置6宫，后为夫广济苍生，真是神仙眷侣呀！卯时出宫，戌时不归，皇后这是要弃孤于不顾？不是说了吗？我要出诊。陛下今日折子批完了，北疆血患对策想好了吗？户部亏空查清了？都清了。如今最急的政务是接孤的皇后。当年明教台的小丫头宗室入了我是对面也是谁，却慌着前天地都正规，不清心寒不见。我王母又要撒狗粮，不看，腻歪死了！夫君，我给你讲个秘密，好不好？好，你说，我听。其实啊，这个世界原先是一本粤文。你笑什么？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知道，乖宝。说来凑巧，你若是书中女配，我便是书中男配，你我命运相连，天生一对。夫君怎么了？乖宝来鬼使了吧？没关系，传令下去，备2碗红糖姜汤。一同摇曳的只愿落地，而后佳人寂寂，少年心加官职。